据报道，由艺人 Selina 单独主持的网络综艺节目即将开播，节目最大的亮点将全程直播明星亲自下厨的模样。目前林宥嘉、鹿晗都以嘉宾身份参与录制了节目，提到对鹿晗的第一印象， Selina 更是连连赞美，直呼认真可爱。她表示第一印象很深刻，就是非常的有礼貌，看到我很谦卑，还非常非常的客气，当下就感觉自己老了。同时还盛赞对方录节目时态度认真又可爱，对对方的表现赞不绝口。